家好，我的刚子，能让你几天不吃就想那炸串，究竟能什么样呢？走，我领你去尝尝去。上高中的时候就跟人家吃的。那你肯定知道啥味儿了。就像刚才吃点串这个，就是这里学生，他们都是。原来在这上学啊？对样事儿。这都是你自己做的。是啊，我其他牛排都自己做。我选个肠嘛，还有肉串，你看多好。再来个鸡排，哪个是牛排了？有点偏红，那个是切排。好，这鸡皮对吧？对。我看我这些差不多了。来吧，这我点了好多炸串，都有10来样。我这老板，我以为没我大呢，你看比我大呢。先点了他家的鸡排、牛排，还有实蛋，还有他家这个也是自己做的手工的小牛肉串，这么多才6块钱，太好了，简直诱惑力太大了。我先来个这个手工的肉串吧，油肉串，哇，好嫩呢。主要是这个姐姐她家这个酱好吃。大姐告诉我没掺假，那肯定不能掺假。上这儿来吃的都是回头客，就我属于慕名而来。又吃了点鸡排，这是大鸡排，真是刚刚香。这牛排，它牛排特别嫩，而且是那种薄薄的。他告诉我是手工打的牛排，而且还特别入味儿，特别香。他家这种炸串呢，几乎都是自己做的。我今天选的这样全是手工的，切排是必点的，切排趁热吃特别好吃。外边又炸脆，当然这酱也不辣，这个辣椒面是特别辣，特别提味儿。这炸串啊，真的好多人好多天不吃就醒。你看这个姐在这干20年了，她现在不做都不行，她会有很多人都是找，就是有些孩子们一找来，她也舍不得扔下这个菜。这个美食都是用心坚持，用心做就成了。咱们沈阳的炸串啊，好像是咱们东北三省是最便宜的，这么大一块牛排3块钱，鸡排也3块，你们是不是特别便宜？像这个1、2块钱，看这墙上这个墙，这么一把这一串10串才6块钱，真的实惠，还好吃。哎，这盘全让我吃。老师，你看哪儿呀？姐，你现在在这干几年了，这个？进哪种酱？是一个辣的，一个甜的吗？辣酱不辣，辣酱面。这家炸串啊，食材你放心，口味你更放心，所以在君居小区里能坚持20年，爱吃这口味，你过来尝尝。走了。